兄弟们，这个那头牛不见了啊，断了绳的，这个上午找一下没看到，现在过来看一下还不在这里，这会跑哪去啊？难道真的是发情的找公牛去了？先把这两头牛搞一下，到旁边这边看一下。这个鬼牛啊，说刚刚问那个老师傅，他到嵩山下来，我早上到里面找没找到，他躲在那个竹子里面，那个好多那个蜜蜂的躲在那个里面啊。这个问了一下，不问的话呢，我估计又要绕圈去找。走去里面把牛赶出来再说。这牛嘞，躲哪去了？就这么一条路，一天天的感觉它跟我捉迷藏一样。我靠，你躲在这里面，大哥你不动一下，我找你到啊？没啊，真服了你。没在这里面还好扎一点，估计被吓到了感觉一样的哈。困住了，直接这里面再走不动。开玩笑，是哦，这里走不动。这里来，要乖一点知道不？哎，躲在这里面你挺会躲的哈，乖一点要寿命也长一点。吃掉，天天的，这个绳子一下就崩断了，它又绑在脚上，所以有力度哈。这个地平就让它，明天把这三头牛全都赶到那边去。这边草的话呢，也没有多少了，那边草还是比较丰富哈。先吃好的，再吃差的哈，大哥。同样的啊，给它打针，这个给它打两天，我看到它那个脓啊又起来了，这个炎症不知道是不是。下不下去哟、哦，还要在腿上割一刀子，让他把那个脓给割开，省得它存在里面。存在里面的话就好不了啊，这个东西。别急啊，慢慢来。你看这鬼精鬼精的，人知道这、不要这样拉，你这样拉得住啊？你转一圈，转。完了。哎呀，我快点，他妈才看见这是变化术了，他就跑。他说我比你聪明。对啊，老实一点不就没事吗？你不干嘛？你不宰你，帮你看病了，大哥。哎，这里面的脓啊不多，这下面的这个鼓起来的都是硬的，这里没有脓包在里面。这就是一点点啊，随便挤一下能挤出个血脓来，那证明就是吧，没啥问题了，连续打两天针就 OK 了。又到了做晚饭的时间哈，快五点了，娃5:30下课，老二跟那个波哥去搞牛去了，他牛下午要打针，我是掐不消哈，他把波哥叫去了，我做饭，等一下让波哥在这里吃一点。啊，前两天都没好好做饭给人家吃。你是怎么搞的？哦，原来你发情呐、鼻圈又出来了。我说怎么滴哟、发情你也没用，大哥。发情呐，小公仔你上，给你机会了。哇靠，湿漉漉的。突然发现这只白鹭怎么了？啊？不会飞呀、感觉。你飞？是吗？白鹭不会飞，啥意思？干嘛？你受伤了？
哇，还会啄人，干嘛？你哪受伤了，大哥？没受伤啊。啊，然后刚刚教飞的吗？哎呦，你别啄我好吧，我又不吃你，快点飞，拜拜，好自为之哈。没受伤，估计是刚教飞的哈。走，快飞，不能抓哈，兄弟们，一天天的，这笔怎么搞出来的啊？真服了，那头牛发情的哈。天天想找男朋友去了，这个换他换不过来，饲料的骗都骗不过来哈。现在，现在我啥都不会吃，我喂理你的。那明天把那个禽发完了，再来用饲料骗一下他，抓他。明天把那边的牛赶过来，那边没有草了，这边草太多了，是吧？要把这个牛先好的草先吃，差的草再说。回家看看婆娘炒了什么好菜哟。这个跟助手今晚上喝两杯哈。助手天天就是没有付工钱的哈，就是坐在这里包顿饭就可以了。哇靠，婆娘你不是做两个菜吗？啊，这一二三，啊，四，还有人啊？本来就你们两个，然后海龟说要来，还有人，然后石总，没跟他开笑啊，就他们走。那人家来吃饭，你把人家赶走啊？笑死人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饿了。老婆走，啊，你走啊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妈的吗？啊？没打他的电话是吧？谁的？这个又黑又臭又硬的。石头的。嗯。他再说一句。他再说一句，我淹死你，信不信把你烤淹了？嗯，你别来了。你不是说我没打电话给你吗？傻子吧你啊！你不是你没打电话？我没打你电话。我这不是香味自己来的。拿那把刀来，我割掉你。拉屏蔽得了。我这个菜本身都有，这么远的海龟回来了做这个菜吃。哎呦，明天吃你的。可以。